2014年第三系列总稽查司报告在11月24号提呈国会。但报告结果显示，去年政府部门的纰漏简直如数家珍。就让百格为您探究其中几项令人咋舌的报告结果，看看一些政府部门的钱都怎么花。医院电梯病床进不了。我国基本设施工程延期或劣质工作的情况一直存在。以柔佛州苏丹纳罗兰斯曼医院为例，提升工程延迟竣工之余，手术室和深切治疗室还无法使用长达1到4年，当中还有4部共耗费203万的装置的电梯不符合建设规格，就连病床也无法完全进入电梯内，让人傻眼。院方更接获高达4198宗投诉，要求他们做出改善。未售车寄仓3年没征税。截至今年1月，税收局被欠税4403万，而关税局在管制有执照的汽车仓库也欠缺理想。直到2014年年尾，马来汽车进口商协会在没有延长租用仓库期的情况下，把未售汽车寄仓，3年来都没有被关税局征税。对于车辆进口税方面，该局也面对有的关税多收了，有的少收，以及没有更新车辆出入境记录等问题。涉嫌采购器材过量。大马涉警机构原定去年完成的资讯供应核心系统计划也出现种种弊端。令人咋舌的是，大马涉警机构所买进的各种器具没有被善用，其中159个大马卡阅读器机和150台便捷打印器还被囤积在货仓，完全没有使用。单灯没列为优先防洪。另外，政府拨出33亿5000令吉进行的防洪减灾计划中，竟然没有把水灾最严重、损失最高的部分东海岸灾区列为优先处理地区。同时，有些耗资数百万令吉的项目和工程组件也不符合标准和没有质量而被闲置。电影局85%拨款没动用。通讯及多媒体部给予国家电影发展局的约1亿6310万令吉，只动用了15%。总稽查司报告指出，有关拨款是为了奖业和奖励本地电影业，本来就不应该留下这么多预算。同事认为，电影发展局在处理奖励计划的拨款方面，无论是遴选或拨款速度都不理想。SD 15%白米一样贵。虽然政府有津贴白米，但部分消费者所购买的米却和没有津贴的白米价格相同。报告不排除市场上或津贴的白米货源不足，是因为被非目标群体滥用，或是作为动物的饲料。更多稽查报告内容，请阅读11月24号《星洲日报》全国版新闻。